送他上学，看着他一点点的长大。不过，一个来自民政部门的善意提醒，却让夫妻2个人的希望可能只会成为一个希望。那么，按照收养法的规定呢，他们可能不具备抚养女婴的条件，必须要将这个女婴送到儿童福利院。听到这个消息，蒋光和陈素琴夫妇2个人睡不着觉了。在理智和情感、抚养与放弃的焦灼之下呢，蒋光和陈素琴呢给我们打来电话，他们决定了放弃。炕头上，小家伙的梦境一定是彩色、充满笑声的，因为在这间温暖的房子里，他的一哭一闹、一颦一笑，时时牵动着蒋爸爸、陈妈妈的心。在这里，他再也不用记得出生那天那冰冷的寒风和被亲生父母丢弃的委屈。可是今天，小家伙睁开眼睛时迷惑了，为什么爸爸背过脸去不看他，妈妈偷偷的掉眼泪？我爱人2天都没吃饭，一打决定把这孩子送走，我们都没吃饭，舍不得。对。捡回孩子到今天一共17天，女婴每次给蒋光夫妇一份欢乐，就给他们带来10万分的不舍。虽然夫妇俩真心实意想收养女婴，可按照收养法，2个人已经有了一个女儿，再没有收养弃婴的权利，只能将女婴送到福利院抚养。情与法的焦灼煎熬着蒋光夫妇，他们懂得作为负责任的父母，哪怕再不舍、再不甘，也要承担责任，做出正确的决定。就是把他送给一个好人家吧，将来就是他的学习啊，还有就是万一要生病了，都有个好的护理嘛。这样送给一个好的人家，比我富裕的孩子将来有良好的教育。妈妈最后一次喂你吃奶，你要吃个够。爸爸最后抱你一下，你要记得这个慈爱的怀抱。还有新北方的热心观众，沈阳的丁叔叔送给你的奶粉、尿布和500块钱，还有无数好心人的热心期望。孩子，你还太小，未来的路这里刚刚起航。如果真给一个富人家的话，我愿意去给他带孩子，我不图1分钱的工资，我愿意去带着孩子。要想开点儿，别太舍不得了。沈阳市儿童福利院门口，工作人员接到新北方的消息，已经早早的在这里等待。工作人员为女婴起了一个志向远大的名字沈志恒。你这个11月18号在秀水河胜利沟捡到啊。在育婴室，陈素琴几天来第一次露出欣慰的笑。17天，孩子已经从刚刚出生时的3斤8两长到4斤8两了。要放心话拉过来就看看来。在这里放心吧。这那啥，全社会关注这孩子，不是每个人。这小孩身世吧特殊啊，冻7个点没把他冻死。丁远阳先生，你看上到农村到什么家，我给孩子捐的钱是吧？捐的钱嘛，还有这个。那谢谢吧啊，代表口令谢谢是吧？孩子，千言万语只能无语，妈妈舍不得你，爸爸更舍不得。你还那么小，不懂得骨肉分离时大人刀割一样的心痛。可等你长大了，你还能记得刚出生的17个日日夜夜，在一个小村庄还有一对爸爸妈妈吗？这留下的是爸爸妈妈不舍的眼泪。想起那一首诗：相见时难别亦难，东风无力百花残。想一想缘分开始的时候那么美，总是让人特别陶醉，但是在结束的时候的那种痛，往往会让我们特别心碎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会代表那个不幸但是又很幸运的小女孩，应该向蒋光和陈素琴还有所有的善良人说一声谢谢，因为是你们给了她第2次的生命，也谢谢你们让我们在严寒的冬天里面体会到了好像春天一样的温暖。这一股暖流呢，不但流遍了我们的身体，而且也滋养了我们的心，让我们对人性、对未来都充满了很大的希望。好的，回到我们的互动话题上，今天我们探讨的话题是应不应该设置单一的食品监管机构垂直管理。
这个时候832位观众发表他们的观点了，其中选择 A 的观众看一下，应该的是474位，占到57%；选择 B 不应该的是275位，占到33%；选择 C 其他的83位，占到10%。和上一轮的选择结果有很大的变化哈 ，A 和 B 选择 A 的居多了。手机尾号是9831的观众选择 B， 他说呢，现在的监管部门已经比较完善了，之所以屡屡出现问题，除了无良商家的责任之外呢，各种监察部门没有能够各尽其责，提升这些部门的责任感才是最重要的。手机尾号1239的观众说了，俗话说人多乱，龙多汉，鸡多不下蛋，媳妇儿多了婆婆来做饭，所以他为垂直管理叫好哈。好，这个话题我们继续探讨，应不应该设置单一的食品监管机构来进行垂直管理呢？把你的想法编辑在88之后发送到9588288。先进一段广告。